我跟你们讲，其实有很多的人不知道也不敢相信，咳嗽是会咳到你的肋骨这边断掉的，懂吧？我最近就是我本身我就是咳嗽咳到那个肋骨断掉那个人进了医院住了3天，现在好了，终于出院了。然后呢，现在的话呢，我就研究了过后呢，跟大家科普，因为其实这个现象是很少发生的。来，我们的肋骨是在我们这排左右这排肋骨，对不对？然后肋骨断它有分成2种情况，一种是外伤，外伤就是可能那种交通事故的时候我们可能发生撞车的时候，对不对？可能你的肋骨就是撞到那个手把那个方向盘那边，对不对？撞到就会断掉，或者是有些通常发生在老人群体里面，他们有时候走路不小心滑倒跌倒的时候呢，敲到也会断掉。然后呢，第2种呢就是我讲了咯，我中了咯，咳嗽咳到肋骨也断掉，我也是第一次试过，然后我